咱们今天又上山采蘑菇了，主要的目标是冻蘑，现在真蘑肯定是没有了。不过冻蘑也得看运气，纯属碰运气啊，采不着的面比较大。再看咱们今天运气咋样啊？走，大哥，你看那是冻蘑不？是吧，媳妇儿？应该是吧？那真是啊！你看长得太完美了，我以为它不是呢。你看这边长得多好，长得这么好看，一点虫都没有啊！哎呦，真挺好啊，媳妇儿。多干爽这蘑菇！哎呦，那嘎个大个，你看看啊！看这边，你看看这边的品质怎么样？哎呦啊，这个像样啊！你看，我说这还得来碰运气吧？运气不错，运气不错。你说这个地方多开阔个地方，没被别人发现了啊！等着我呢。行了，这些就值个了，好，知足了。知足了。在这个时候，你还能采到这品质的蘑菇，你还不知足？哎呦，又都多，可干爽了。看它多干净，哇，好啊！一点虫都没有。你看这几个多大？哎呀，这几个老大个。哎，哎呀妈呀！看，哇，好几个长一起了。看看这蘑菇吧，漂白漂白的，可香了，真好哈！走，咱继续。我发现一个事儿，我发现冻蘑哈，越深秋了，越冷的时候采越好。你看它多干爽，一个是干爽，一个是没有虫。看看去。不被人发现的还行。啊，这么小，没长开呢，没长开也不能留了。这个留也够呛的，因为现在这个温度太低了。把它拿下吧，但是挺稀罕人的哈。今天采的蘑菇都长树上了，但它的这种朽木，活树不行。有年头了，这节这么多啊？就是有点没太长开。哦，走，继续出发。来吧，大哥，来活了！看，我又看见了，冻蘑全是脚底下就踩了啊！它在树上，看怎么了？哟，哎呀，漂亮啊！这个是之前有人采过，看看去，有嘎的茬，茬已经干了，它留的小的又长大了，这就是采大留小，留的小上一根留的小的长大了又该我采了，我再把大的采了，小的再给下一根留的吧。来，开干！这些也得不少采呀。
但是我现在留它不一定能长大了，温度太低了，现在咱太小的咱也不采。哎，这树洞子里都是啊。哎，这还有小的，咱们来啊！看上面的大冬鹅都长在上面了，长了一溜，上树了，爬树了，够不着呀！长得也太高了吧！你看这毛骨芽都高上了呀！哎呀妈，哥，你看这边你看是，哪面全爬树了。哎呦，这么多啊！嗯，这够不着啊，媳妇儿。快嘎嘎底下折，拉倒吧，走吧。这长得够高，能够着。要太高了我就够不着。看这都成干儿了，都不用晒了，回家。看这边的芽苞子，太小了，留着吧，留给下一个人吧。看，也采这么些了哈，走，咱们继续。